乡亲后早，欢迎收看今日8月23公司第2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咱来关心国产的高端预防车是从今仔日开始注射。咱总统蔡英文今日早起7点半就准时去台的注射站注射。蔡总统注射了后，佮有伫镜头比出 OK 的手势，伊嘛笑眯眯，讲无啥物感觉，真轻松。 总统蔡英文今日早起7点半准时去台病院，由医生带伊进去注射站。总统蔡英文有入健保卡、抽号码牌啊，甲一般去注射的程序拢同款。护理师嘛有先摕预防车，互总统确认，讲这是要注高端预防车，注头一档。注射了后，媒体嘛问总统讲，敢会紧张？总统是硬讲袂，佮比一个 OK 的手势，因为注射无5秒针就。 5秒就注好势啊！总统佮爱笑讲，拢无啥物款感觉真轻松。蔡总统嘛专工留落来甲医疗团队做伙翕相。总统蔡英文并无接受访问就离开，因为伊要登去甲参加东京奥运的选手开视讯会议。根据统计，咱全台湾目前有60万人完成预约，从今日开始要注咱国产的高端预防车。 啊，那咱副总统赖清德驻高端预防车的时间，目前是安排伫月底，伫27至29这段时间。来关心另外一支国产的联雅预防车，因为伊的数字较歹，并无通过紧急使用授权 EUA。伫昨下晡，联雅公司是专工召开记者会，表示政府的审查标准无看整体的预防车的效力，是呼吁参加测试的民众要有信心，因嘛会继续追踪来证明预防车的效果。 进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联雅升级的新冠疫苗因为中和抗体效价偏低，专家审查了后，决议无得摕到紧急的使用授权 EUA。抑过22下晡，联雅升级召开记者会，讲政府的 EUA 审查标准伤过大方面。很遗憾，政府采用仅取单一时间点的免疫桥接方法，以 AZ 疫苗产生的对抗新冠病毒。 原型株的综合性抗体例假作为最重要而且是唯一的比对标准，否决了联雅6B612的紧急授权申请。 联雅升级表示，这回的新冠疫苗有3大优势，包含所产生的中和抗体期间持久，半衰期达到195天，是即阵所有上久的疫苗，而且会中和大部分病毒的变异株，尤其是对 Delta 病毒株，以往保有甲原来的武汉株有相关的中和效果，也是精准产生 T 细胞免疫力。 对 AZ 疫苗结果会使看到，中和抗体浓度毋是保护力唯一，也是必要因素。不过政府在6月70高端公布其中报告迄天，才公布以单一变异交接为紧急使用标准，所以个人以真有限的步入通园病院注射过 AZ 疫苗医护人员废清的样本，并且以单一时间点的中和抗体效果加做审查标准。对着设计理念无事先来讨论甲沟通，我都通过审查，措施保护民众健康的良机。 我们诚挚呼吁受试者，请协助我们完成联雅疫苗2期临床试验6个月的访视，向法规单位证明 UB612产生的抗体有强而有力的续航力。这个都是专家会议专家们讨论出来的结果。那他们如果自己有什么别的一些想法，他们可以再提啊。 联雅强调，要有最后一段路爱行，会继续甲医药品查验中心食药署讨论全面免疫性的评估，也呼吁受试者要有信心，会继续进行疫苗注射的半年追踪，证明联雅疫苗的有效性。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咱嘛来关心，咱国内昨昏抓到头一个非洲猪济肉制品，警方是抓到越南籍一对母仔囝，申报地检署已经将2个嫌犯申请羁押禁见。 这个是我们从过去3年半以来，今天第一次在国内发现有走私的猪肉制品，而且是含有良性病毒。这个制品呢，是包括香肠、火腿等这些的辣制品的传染性是100%。针对的这个71.786公斤的所有肉品，其实包含其他的走私是有130几公斤。那我们去查验的结果。
在今天下午3点确认，它是非洲猪瘟的阳性病毒。但个中市表示讲，嫌犯是利用空运从越南进口了后卖互国内业者，今日会针对市面上有卖越南食品的这店头去稽查，因为这店头可能会卖到有非洲猪这肉制品。针对高风险的业者，即马嘛要全面稽查。新北地检署有组专案小组，要继续调查肉品的走去倒位，嘛认定讲这对母仔囝犯罪重大，有逃亡疑虑，所以已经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另外来关心海巡伫金门的海域抓到一个非法入境的中国人，伊是驶一只丘陵船驶向小金门，互咱的海巡人员去抓到。嘛专工甲送去病院做 PCR 的检测，加在体检是阴性的。不过相关单位嘛拍算要甲伊先隔24天，再过来调查伊的动机。这是一礼拜来发生3起偷渡案，嘛是有卡含。现在目前在的位置是凤嘴外0.2海里处，发现一艘大陆橡皮艇。海巡人员自日台顶发现洪水海峡有不明的光点，确定目标是一只丘陵船。日中昼，日头正炎的时阵，有一个身躯拍甲乌乌的查甫人，一个人顾着简单的丘陵船向小金门划过来。巡防艇接到通报，随去现场抓人。艇上有一名男子以手划桨朝着小金门滑行。研判为非法入境，立即通报本队载航艇 PP35拐3以及 CP 1洞联两艇赶往查处，并在11点50分的左右，在凤嘴西南方大约1海里处截获该艘橡皮艇。海巡人员正全套的防护装备，正伫咧船头对这位姓孙的中国籍查甫人磅体温，确定伊是非法入境。看伊的牌仔内面有矿泉水、馒头甲一寡生活用品。海巡署按照程序，甲姓孙的查甫人先隔离检疫14天，调查伊为什么逃渡。非法入境的孙姓男子，经过金门医院实施 PCR 筛检结果为阴性，没有 COVID-19 的染疫症状，那将于隔离检疫14天之后，我们再进一步调查他的非法入境动机。并依违反入出国及移民法移送金门地检署侦办。伫这个月17、18查到中国的偷渡客了，国家地理所查到的这个姓孙的查甫人，一礼拜来已经有3件偷渡事件。海巡署讲有可能甲中国16休渔期结束有关系，和有些人士想要趁机会偷渡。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报道在，甲乡亲咱做伙关心天气。今仔日是处暑，人讲处暑，拍死鸟鼠。虽讲入秋啊，也毋过天气也是真烧热。真正的，今仔日各地拢是好天烧热，爱细日过到了后会落西北雨。咱做伙来看分图。咱台湾今仔日是透偏南风的环境，各地拢是高温烧热。伫这方面的南部不时会有短暂阵雨，过到了后有局部短暂雷阵雨。各地山区嘛爱细日有较大阵的西北雨，可能会上大雨。今日各地高温大约是32度至35度，南投、云林、花莲、台东、甲花东唱国高温有机会会升到36度以上。全台湾的紫外线拢是达到过量的，所以乡亲一定爱记得加啉水。来关心海巡署伫进前有抓到100多只走私的猫仔，因为惊讲会带病入境，所以按照规定全部拢安乐死。也毋过有真侪人是感觉讲，这拢是性命呢，安尼是无应该。总统蔡英文表示，会修法来兼顾防疫甲尊重生命。董委会主委陈吉仲伫昨昏嘛召开记者会，强调要加强走私的处罚，业者若是无执照就卖动物，上当会罚款300万。溪手点啊所在，海巡署进前伫台南安平外海抓到一只渔船啊，走私154只高贵的猫啊，移交防检局，因为防疫礼拜六全部安乐死，引起争议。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支持，亲身出来表示，只要是走私无例外。这一次的走私的猫来自对岸，对岸是一个狂犬病的这样的一个疫病的国家。如果我们没有在第一时间阻绝掉，那我们面对的这样的一个宠物的安全的环境，就会遭受更大的冲击。COVID-19 在动物里面，猫的感受其实非常高的。那即便动物那只猫咪没有被感染，它的外伤上面有没有可能沾染其他东西？不知道。陈吉仲解说，来路不明的动物，就算完成检疫，依然可能有长期潜伏期，小高病感染人类死亡率100%，必须依法采取人道处理来销毁。
非组织走私已经向行政院反映，提悬走私刑责到7年以上。国内宠物市场爱提出来源证明，若无执照，上悬要罚300万。行政长苏清昌是表示，会进行检讨。最谴责的就是为了自己的暴利，不顾猫咪、狗或其他动物的生命，走私来让整个防疫可能产生最大破口，在防疫的最高要求下，还可以怎么样子做到更好？真爱鸟的总统蔡英文也伫面册表达艰苦，强调会透过修法，让制度更加周全、更加符合人道精神。记者综合报道。各乡亲，咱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中国时报》。上海浦东机场货运站出现确定病例，货运站拍算从今仔日开始要全面暂停营运，定调会影响全世界的货运业。咱台湾到上海空运即马价销嘛直直起，顶礼拜五已经对每公斤50块银起到100块啊！来看《自由时报》。行政院主计总处调查，去年咱全台湾平均每一个人每一个月消费的开销是23262块，啊，毋过伫台北市是爱开30713块上悬。但是目前基本工资一个月薪水是24000，用24000来看，敢若趁基本工资的民众伫台北市、新竹县市、台中市是真恶生活、真歹生活，因为趁无够开。来看联合报，咱国产的高端预防车从今仔日要开始注射，咱总统蔡英文嘛伫今日透早7点半伫台大病院的注射站注射做好势啊！全台湾大约有60万人去登记，讲要注高端预防车，对今日要开始注到29，因为高端预防车是一档一支车，所以拢无注村的问题。来关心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10例，内底本土病例有6例，境外病例有4例，昨昏并无胃病死亡的案例。昨昏病例内底有1例是伫婚林，是一个36岁菲律宾的女看护，因为伊伫今年3月就入境咱台湾，并无出国啊，所以将封列做是本土病例。也毋过伊身躯顶头病毒量是无济，传染力嘛无悬，也毋过出现新的病例，总是互婚林的乡亲感觉真紧张。婚姻官为6月1日到即马连续62天零确诊煞断去，馆长张立先日开记者会宣布新增加1个本土案例，16035是一位36岁菲律宾籍女看护。昨天晚上，因为要陪着雇主到中国医药学院北港分院来陪病住院，进行 PCR 的检测，才发现他的 PCR 检验为阳性。这个看护最近的行踪，初步一条发现拢是甲雇主伫北港徛街附近散步，23捌出外买物件相关地点拢已经清消。8月20号，他下午3点半到4点的时候，他有到北港镇这个华盛路416号的这个全家便利商店。那4点到4点半全联福利中心其他的足迹我们会持续的做调查。这外籍看护今年3月入境，居检基本采检是阴性，7月16日换雇主自费检验也是阴性，而伊因为被看病采检阳性，暗过尸体但是30日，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评估用要无传播力。所以它基本上它的几乎是没有一个传播力，那是一个比较久远的，也不是在云林被染到的也不会因为7月16号来检验是阴性然后到了云林才被染上。所以也不是从地区传给他，那他在地区里面对于地区的影响也相对的低。婚姻官副加细致宣布，23礼拜1下晡2点，会伫北港草湖里西湖活动中心提供免费快筛服务，有疑虑的民众或者是外籍看护，拢能去检测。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2亿例，死亡人数嘛超过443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10例，目前咱台湾计共15926例。中国的病例有94000多例，香港超过12000例，伫日本已经超过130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
美国已经超过3800万例，印度是超过3200万例，巴西超过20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649万例，伫法国是超过668万例。来关心Delta变种病毒伫全世界滚价。澳洲的新南威尔斯省一天就新增加830个本土病例，创下新高。维多利亚省全省即马封锁。另外，印度已经批准全世界头一支 DNA 预防车，药厂是表示讲，这款预防车咧对抗 Delta 变种病毒有66%的保护力。Delta 伫澳洲滚价，其中人口上侪新南威尔斯省22一天增加830个本土病例，创单日新高。维多利亚省也因为确诊增加，互原本伫墨尔本实施的封锁令扩大到全省。They're up quite substantially in the last few days, but just in the last 2 days, of course, it's been in the 800s. I'm hoping that we will not see that major escalation. 澳洲政府主要利用封锁措施来阻止疫情，不过一直外边境造成经济上的冲击，老百姓拢惊上加路抗拒。当局计划一直到全国7成人口完整注疫苗了后，会重新调整防疫策略，疫苗注射率达到8成，就会慢慢开放澳洲边境。美国疫情继续发烧，即马传出美国民权领袖兼民主党政治人物杰西·杰克森，甲伊太太拢确诊。杰克森所成立的彩虹推动联盟发表声明，表示两个人在病院接受治疗当中。另外，印度当局即马已经批准第2种国产疫苗紧急使用授权开放，予国内12岁以上囡仔来做，特别是这是全球第一支 DNA 疫苗。I think for us, what we can safely say is that our efficacy against the Delta variant in the interim analysis is about 66%, and obviously we have not seen any breakthrough infection with any other mutant. DNA 疫苗爱自3支互体质，3基因信息进入人体了后，传达互细胞制造节能倍，互体内免疫系统产生抗体，而且无需要任何特殊储存设备，克服运输的困难，因真紧送去全国各地，互大家做疫苗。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来关心航空业，因为疫情的关系，损失到真惨重，目前已经开始出现回春的现象。美国4大航空公司扩工来线，加上政府的振兴方案，目前有3间已经无了钱，有3间公司开始咧趁钱。那欧洲的航班嘛愈来愈稳定，不过目前较欠预防车的亚太地区甲非洲疫情也咧滚价，航空的起草也未恢复。根据《金融时报》引述的资料，2021年全世界航空业的亏损依然有到480亿美金，不过已经比2020年的1250亿少真多。同时，今年第2季航空业的主力市场所在地欧洲甲北美，拢传出航空业慢慢行出困境的好消息。首先是美国4大航空公司第2季除了联合航空亏损4亿3000多万美金，其他包括特别航空盈余超过6亿5000万美金，果然是全世界上大廉价航空西南航空公司奥利亚瓦郡3亿5000万美金，排第3的美国航空盈余1900万，算是拍平。在欧洲方面，航空业的亏损也是正悬，不过自5月开始已经出现航班稳定增加的情形。航空的相关行业自欧陆的低停跨国航线到跨洲的长停航线，营运的情形拢有愈来愈好。We'll end the year just around the sort of 26, 27 million mark. And then for 2022, I think this gives rise to a more optimistic forecast, and we're looking at something like 56 million for the year to come. 金融时报分析讲，一旦行出2020年疫情的重大打击，开始复苏，关键就是有防车注射率扩大，佮配合疫苗护照放零旅游管制，而且防这么久，大家拢想要出去行行咧。旅客订飞的情形稳定增加，带动航空业重新振动起来。疫情的关键是影响运输航空业上重要的变数。金融时报讲，包括亚太、非洲甲中东，真侪国家伫咧疫苗资源的分配上相对较弱势，伫咧面对第二塔病毒的防护力严重无够，也影响这寡地区航空业的复苏能力。目前航班甲运量比疫情之前的正常状况减40%。公司新闻齐家林编辑。为着要赶紧脱离阿富汗，美国自治订调6间航空公司加入运输。
36点钟内撤离11000人。大批阿富汗的百姓嘛伫机场等，希望会使离开。若反塔利班的势力所组成的北平联盟领袖之一马苏德，伊是讲会长期对抗塔利班，嘛无排除要甲塔利班对话。伫喀布尔机场的铁棚仔周围有斗一场斗找查某囡仔的单，就让知影有人还未走离开阿富汗，就先拄着亲人分离的痛苦。喀布尔机场即马情形也是真乱，真侪人看到有空就软，若无法度上飞机，转去会互塔利班拍。Outside the Taliban is kicking the people with a rifle. 美国政府伫哩正罕见的当前，民间后勤航空队的机制，找美国6间航空公司斗相共撤离人员。总统拜登讲，伫哩过去一个拜六礼拜36点前后，就撤离11000人。美国政府也向伫哩阿富汗的美国公民提出警告，讲机场有危险，除非有收到通知，若无卖去机场。也伫哩苹果认为有严重的安全威胁之下，技术性撤离。民航机未出入喀布尔，是自边海国家的美军基地接应。另外，根据美国空军的消息，有一位阿富汗妇女在美军的 C-1运输机撤离，伫德国兰斯坦空军基地降落了无偌久，伫飞机内面生囡仔，母女拢真平安。伫即马已经有几2千位民众走去旁支下省，也就是阿富汗唯一也无互塔利班控制地区，透过北方联盟对抗塔利班。目前已经收复巴格兰省3区。We want to make Taliban realize that the only way forward is through negotiation and talk, and we are talking to them, and we do not want war to break out. 旁支下省好受歹讲，外电报道，副总统沙雷因为伊的小妹和塔利班虐待到死，甲塔利班冤仇结真大。美国伫咧阿富汗的3大军阀盟友之一的杜斯塔姆元帅，一个北方联盟的领袖马苏德，也就是旁支下之西老马苏德的后生，已经伫咧旁支下省会合，讨论安怎对抗塔利班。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阿富汗的局势是真无稳定。英国首相强森是表示，24时要召开 G7 领袖高峰会来讨论阿富汗的危机，解决难民的问题。来关心美国田纳西州中部昨昏上大雨做大水，造成上无22个人死亡，大约有50个人失踪，搜救人员也在救人。来关心咱的友邦海地，顶一日地震，死亡人数增加到2200多人。当地帮派即马甲政府已经达成停战的协议，讲要做伙协助救灾、救人要紧。镜头搁转来咱国内来关心，因为疫情的关系，咱国内真侪劳工的工课甲生活拢会受影响，所以劳动部嘛有带条件补贴一寡下资基的劳工，会当领补助金。也毋过，即马却传出有民众软空棒领补助。劳保局是表示讲，因会去甲资料调出来查，若真正有领，就会甲这补助拢讨转来。去年新冠疫情冲击各行各业，为着替劳工来纾困，去年劳动部推出自营作业者也是无一定头家劳工生活补贴，即要投保在职业工会基本工资以下，也是昨年所得无满408000块，无领取其他部分生活的补贴的补助，就算领取3万块。不过根据审计部报告比对发现，敢若有投保薪水超过4万块的公务员领取这个生活补贴。没有从事这个工作，就取消他的这个工会加保资格，顺便就会追回他的这个纾困补贴。审计部报告指出，自营作业者也是无一定头家劳工生活补贴，领取人数是1126608人。发放金额是337亿9824万，其中保劳保超过1境的人数有4031人，而同时投保公务机关、国公营事业的有635人，其中投保薪水超过4万块有109人，和民营的单位请的有3396人，这其中每个月投保的薪水超过4万的有443人。不过，劳动部表示，要类公务员保的不是公保，而且薪水台无并无悬。若是要领这个生活补贴，年所得在408000块以下，是适有这个排付条款。因为你的薪水真的不高，因为我买一个40万8的上限，一个月大概只有2-3万块。然后兼职呢，他去投劳保，那其实这个状况我们也认为不应该追。只要是他的排付门槛，各类所得是在40万8千以内的话，都符合我们的给付生活补贴的条件。
劳保局表示，审查无符合请领资格，并且通知缴回有639人，已经理赔1800多万。另外，还有29人因为已经出国，也是死亡，也未缴回来。劳保局表示，专做讨这个债务凭证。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来关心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数。昨昏咱的本土病例有新增加6例，目前咱台湾的本土病例计共14400个，14400。控制例，咱来看各县市的分布。目前咱台湾的病例数超过4000例所在，包括新北市有6866例，台北市有4852例，超过200例所在伫桃园是794例，苗栗是549例，基隆是316例，彰化有274例，伫台中是207例。昨昏并无未病死亡的案例。目前咱全台湾的本土病例加上境外病例，计共15926例。本土病例部分是14502例。这个统计是疾管署上新的数字。来关心咱的本土病例，昨昏台北市是新增加3个本土病例，若新北市有1例。针对中央已经开放讲带做伙的亲人，做伙去餐厅食饭，会使唔免菜价放嘛，唔免浪费济。台北市决定讲，先无要放零规定，若新北市敢若会当开放放零吼，需要人照顾的囡仔甲老大人会当唔免菜价放甲浪费济。台北市日增加3例本土病例，全台上济，2例新增，1例居家隔离阴转阳。中有1例是因为接触了确诊的家人，在居家隔离期满之前采检结果是阳性的。那另外2例，我们正在疫调当中来厘清感染源。新北市是增加1个本土个案，也是居家隔离阴转阳大新增。新北市疫情稳定，不过对中央开放共大亲人伫餐厅用共度食饭，免价放甲梅花座，市府认为业者要做有困难，真歹认定，只开放囡仔甲10大人用共度食饭。小孩子的特例，因为他需要家长陪伴，才可以用这个方式，或是长辈希望照顾者来给予喂食，我们才可以用这个特例的方向来看。所以中央餐厅内用取消隔板、梅花座，只要是家属同桌，是很难执行、很难做到，所以新北市不会去做跟进。台北市长郭台之伊也表示，共大亲人伫餐厅内底免用假板甲梅花座，真歹落实。建议应用是毋是做疫苗来分别，佮呼吁中央赶紧推出疫苗护照或者是通行证。8岁以下都不能打，小孩子都不能打，那小孩子就一定要跟父母分开来做疫苗来做区隔，恐怕比较难达到这样的一个效果。开放共大亲人共度食饭上班无要对咧做，桃园日也增加1例8月初1名确诊者捌甲上班，2名确诊者拍麻将甲泡茶，被扣咧居家隔离采检了后确诊 CT 值31。桃园市卫生局目前扣咧伊的4个亲人，另外有1个也是住伫桃园的朋友，虽然采检阴性，有关比较阳性个案扩大扣咧采检。记者综合报道。目前疫情指挥中心是规定讲，去住院的病人，也阁有陪的人，会当用公家的费用来做 PCR 检测。按若若是要住院，只是去看门诊，是毋免这款强制要求。也阁有民众讲，因去台大病院做门诊的手术，到病院时有做 PCR 检测，原本了做是免钱的，也阁1个月后煞互通知讲，2个人要收9000块。为了防范变异爆发新冠疫情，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要求，即便是住院的患者甲1名陪病的人，拢必须进行公费的 PCR 检查。假使是无需要住院的门诊的小型手术，都无强制来要求。不过，即阵却是传出有民众到北医进行门诊的手术，院方另外要求必须自费 PCR 采检。不过，即阵北市联医、万丰甲干道这7间病院开放免费 PCR， 家己只是接受小型的门诊的手术，却是爱开将近1万块来检验，因讲是相当不合理。好，他为了自己的防疫做这样的一个规定，那我们尊重。那至于在收费一样，都维持在医疗费用这些收费都事先要告知，让病人能够知情同意。民众有一些其他的个人需求，包括可能出国所需要的相关资料等等。这个7个院区都不是来做这些去的，它主要是为了公共卫生的任务。我们希望能够清除社区里面的感染源。
要民众到台大病院测度凝骨的小水流，手术进程按照指挥中心的要求，住院的人甲一名陪病的人先到病院免费验 PCR。无想到手术了1个月，竟然被通知爱收2个人的检验费，总共是9000块。现在我们大部分除了这个住院之外呢，目前的门诊手术与检查，目前都是以抗原快筛为主，在特定的高风险的检查及第二陪病者，我们才会使用 PCR。对着民众这期北医发出新闻稿表示，因为手术是近距离来接触，也有所需要时间较长，考虑病人的安全甲相关的防疫需求，所以接受门诊的手术的人，有关必须持手术进前3天内 PCR 阴性的报告。不过民众会使依照自身的需求，选 PCR 采检的医疗单位做检验，院方会看疫情的发展，随时来调整相关的做法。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咱镜头来南投。南投信义乡的琉璃吊桥，原本是按算讲疫情过了后，就要对外开放，也毋过即马却发现讲有2条固定吊桥的管线煞断去。公所即马决定要先赶紧修复，等工程拢做煞，才要开放。要拼观光，嘛爱兼顾安全。吊桥2边的树仔徛圆倒去，煞将用来固定吊桥的歪仔锁缀断去。这是南投信义乡的琉璃公之桥园区，原本经过防疫休困2个月要开放，不过即马因为吊桥需要修理，也着搁延后开放。我身后的一些巨大的帷幕枯木倒塌，那造成我们的桥梁有2根的钢绳目前是松脱的部分。这段期间可能因为要先做桥体的检测，还有一些修复的作业，那可能我们的园区开放的时间会稍微延后。经过防疫期间关2个多月，园区内的生态环境已经大大恢复。不过也因为安尼，园区内的设备，参像吊桥、栈道，有部分歹去的所在，已经造成危险，需要来修复。就是把这个环境规划的整理的漂亮一点了整理的干净一点尤其是有一些栈道。有一些松动了或者说有腐朽的部分这个部分的话，可能要请公所这边赶快找人把那个栈道做一个修缮。琉璃公之桥园区一直拢是南投信义乡真受欢迎的景点，公所趁疫情较长后的这段时间拼修复，希望提升未来园区内设施的品质。记者综合报道。疫情期间，为着要让身心障碍工作者学习袂断去，社工是安排各种课程，嘛打造个人无同款的训练活动。望讲学员伫疫情转好了后，会当顺利转去上班上课。疫情咧拖，原本提供身心障碍者工作的治疗店、饭店，即阵就拢爱减少。社工担忧者学员会甲社会脱坎，就设计个人无共的课程，帮因踮厝继续学习，莫甲手艺放互厕所去。每一个孩子的进度不同，针对他的需求做不同的设计，所以我们才会需要说家长一起来配合，对孩子的一个教学，那形成一种个别化的。特别的、单一、独特性的一个教学活动。疫情期间，学员伫厝要作业，有的是算钱买米、熬抓鸭肉，有的安排简单的体能训练，各学员因为踮厝的时间长，各会晓家己做家务，互家长是真欢喜。我们今年度的一个生活自理的一个课程，反而就是他家长回馈是说，他在家里可以看得到孩子在基金会学习的一些成效，反而就是会在家里的。家事帮忙这一块，他们看到了一些他们觉得孩子成长的部分。现时有透过家庭支持计划，刺激身心障碍学员的学习意愿，同时搁通弹更勤、稳定心性。社工费尽心思安排，就是希望在解封了后，学员会当顺利登去上课，工课也会愈做愈熟手。记者综合报道。屏东区在地的少年家，甲咱台湾的原生种拢画落来，设计生活用品，希望会当对外来了解咱台湾的物种，也互大家知影咱台湾的水。这位求某的少年家，真专注地用鉛筆甲实物的形画落来，伊是第一启明，因为介意自然生态，就一笔一笔甲实物和动物画伫手巾仔、卡网等日常用品顶面。让众人会使明白咱台湾才看有的原生物种。当我们去到国外，我们看到很多的植物园，里面有很多精美的纪念品，那上面他们都会放当地的特有物种。那
让游客或者是当地的人，他们就可以知道说，哦，原来我们这个地方有这些的生物。戴启明和伊的看手李慧茹，利用时代留落来的古厝，改造做艺术工作室。因会到市仔摆摊，也会去帮助老人做艺术治疗。伫有闲的时，为台湾的原生物种做义娘，后来甲这个图设计做商品，即马也画超过30款的物种。因为我们是刻意的放上像图鉴一样的学名，因为我们希望当大家看到图画的时候，他如果更有兴趣，他会愿意去研究它。那甚至他如果拿来成为赠送的礼物，不管是赠送给我们自己台湾人，或者是他有朋友亲戚在国外的，那他们就会更多认识，知道台湾这片土地上有什么样子的特有物种。但卡达台湾地，却是对这片土地生物无啥了解。戴启明和李慧茹希望讲，透过甲艺术结合入去生活用品中面，互咱和土地的关系愈来愈亲近。记者综合报道。即马真侪少年家拢真有想法，共款伫冰岛嘛有一个少年艺术家，伊是用买伫个茶壳甲低调改装做伊个人的工作室，毋但充满艺术感，也佫有茶头香。伊讲这旧的物件拢充满故事性，佫再利用买当爱护环境。咱嘛做伙来看伊的故事。将积水往内滚包包的，才提线一链一链固定，这是正适合挂咧壁砖炭的实物。这20外岁谢依妮讲，别人毋知的插头、家具，拢是伊正喜意的材料，因为伊感觉有人使用过，留落来记号是足有故事性的。我蛮希望客人如果他们要做定制品，他们家里有一些旧木料，其实都可以拿来，因为这样的连结是最深刻的，我觉得也是最特别的，因为那个是对他们来讲是无可取代的。谢依妮正珍惜物件，伊认为回收人毋知的木材佮创作是足有意义的代志，而且对地球环境无负担。未来伊嘛想要家己种台湾的原生种树啊，互伊的创作维持环保甲永续。因为像我自己大部分就是用台湾檜木嘛，可是不可能有这么多的台湾檜木一直让我使用。对啊，所以就是希望说，如果我可以自己种树，然后自己用自己种的树的材料的话，我觉得那应该会是一个比较永续的方法。除了用人无爱的木材创作，伊也会替人修理家具，因为这寡旧的物件拢是咱基地中的生活，也希望透过改造，互旧的物件佫展现出新的价值。记者综合报道。咱伫云林北港嘛有一个艺术工作者，叫做柯永庆，伊是利用各种材料来创作，不管是琉璃花，也是玻璃桶，拢有法度变出真精彩作品。咱嘛做伙来看。高贵佮有路的花蕊、灯爱头彩，也有气魄十足的龙，这拢是云林北港的艺术工作者柯永庆利用各种无同款的材料做出来的手工艺。像我这有琉璃土，然后这边会使用到的是宝丽龙，然后底下这只猫是用蝶古巴特餐巾纸去做出来的。柯永庆本身是学电子的，较早嘛捌做过大师，不过后来接触到手工艺了后，就卖着家己变创作。为纸黏土开始，琉璃花加热塑胶、浮雕，也有金属。柯永庆佮挑战用各种生活用品来创作。宝丽龙加水泥也会把它加进来，医疗器材我也可以用，只要可以用的东西我都会拿来用。用琉璃土做主体，这个底座我是用那个免洗杯去做的。手真的很巧，赞叹啊，非常赞叹，非常吸引人。除了定定伫咧人面前展手艺，柯永庆嘛接咧开课传授伊的工艺。也搁伫北港的工艺坊展出伊的心血结晶，互愈侪民众了解艺术创作无受限。记者综合报道。水水的图伫太鲁顶头，咱台湾的花砖嘛是真有名。有一寡老厝即马也搁会当看到花砖，真有历史，嘛有文化价值。伫嘉义市有一间专门保存花砖的博物馆，应用3年的时间拍一部纪录片，帮互民众来认识这款特殊的文化。一代一代花砖亲像艺术品展出，互人欣赏，嘛有造成创意商品来卖人客。嘉义市这间专门保存花砖的博物馆，门下保存为全国收回来的花砖，嘛甲公共电视台合作来翕纪录片。台湾的花砖文化竟然是甲世界花砖是连做伙的。
啊，大家就知影，台湾回转的历史是真正是不珍贵的。啊，这拍这纪录片真正不简单。在台湾有像徐家宾馆长这样的人，在为花砖的保存、再生在做努力。那世界上其实也有非常多的人很喜欢花砖，然后他们也都在为花砖做努力。这出纪录片是公司新闻部独立派员的团队甲制作部做伙来制作，透过一块花砖为台湾出发，去到日本、新加坡找找线索，希望民众会让了解花砖历史甲文化。真的把整个大历史整理起来，这样子，那其实感觉非常的感动，而且觉得真的很辛苦。世界文化遗产等级的文物可以继续保存下去，也可以继续流传下去。嘉义市政府表示，花砖博物馆是全台湾第一个，嘛是唯一保存花砖的所在。透过纪录片记录花砖这项艺术甲保存，嘛让世界有机会透过花砖看到嘉义市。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之前因为疫情的关系，卫福部去放零视讯也有电话门诊的限制。即卖疫情有较等候，有较稳定，视讯门诊的时间嘛到9月底就要暂停。也毋过有医生是认为讲，这项服务真好，对行动不方便的人来讲是真利便，所以会当依照过去的经验来规划未来安怎做较好。手机试开，电话卡通就开始门诊。疫情期间开放视讯门诊，降低患病风险。其实毋若是防疫，对日本在大偏远地区，也是独居、行动不便，也有出外人来讲，视讯门诊是真利便的政策。固定一段时间，就是爱回诊去摕药啊，讲视讯的是加足方便的啦。对患者来讲，是足安全的，是足好的啦吼。可能例如说他去远的地方旅行，有时候他忽然需要一些医疗服务的话，有时候他当地他没有办法马上找到，但是假如他有一个信任的医生，他可以马上咨询看诊是好的。台大病院伫2009年就成立晚期离照护中心，申请通讯诊疗，但是医师并袂使开药啊，属于卫教咨询、健康照护。医师陈英宪认为，这边因为疫情开放通讯诊疗是一摆真好的经验。我相信经过这一次疫情的状况，那许多医院，包括台大医院跟其他的医疗院所呢，对于这个通讯诊查的整个过程有了初步的经验。这个对于未来整个规定上的松绑，其实都是有帮助的。陈英宪嘛讲到，为着避免医疗纠纷，法规参配套措施嘛爱准备齐全。卫福部表示，目前一般民众的视讯门诊开放到9月底，未来相关的政策也搁咧规划讨论。记者杨淑晴、张水、谢桂林采访报道。台语文刊榜来看第32届金曲奖拜6颁奖，最佳台语男女歌手是由柯富凯甲曾雅文摕到。柯富凯已经入围7届啊，这届今年总算成功得奖。也那曾雅文的作品是甲传统的台语歌真无同，伊希望互大家会当看到台语歌多元的面貌。最佳台语男歌手奖，许富凯，时歌。等这个奖7年的柯富凯，听到家己得奖，表情欢喜搁激动。伊为歌唱比赛出道，翻唱陪伴伊大汉的台语老歌，唱出当初对音乐的初心。伊嘛讲到，其实有一段时间是无愿意接触台语歌。自细汉唱台语歌嘛，迄时阵同学听的歌曲拢是流行的华语歌曲，变得你会感觉够足自卑安尼。大汉了唱台语歌去比赛。有的人会讲，因为听到你的歌，改变伊的人生，所以我迄阵开始对台语歌迄种热情，搁找回来。过去因为环境对台语自卑，即阵伫音乐内底找回来热情。柯富凯也望未来各项艺术文化拢会当有台语。同款想要跳脱传统台语的曾雅文，即便伊创作专辑《自本》摕到最佳台语女歌手、参最佳台语专辑奖。主要的艺术就是做家己。那我平常私底下咧，较定听迄种 lo-fi 啊、秋wave、R&B、country 这种比较算是独立乐团的音乐，所以想要将这些音乐风格跟台语歌结合在一起。唔知安那就做看卖就对啊。同时也担任制作人的曾雅文专程参与专辑制作，用新台语歌的风格唱出10年来的出道心情、人生故事。一路行来，也特别感谢父母支持伊上北拼音乐。
未来也继续用台语歌唱出感动人的声音。记者杨淑静、谢桂林采访报道。今年的金曲奖颁奖典礼，东京奥运亚当的金牌郭幸淳，甲柔道的金牌杨永伟，伫上暗尾时出场颁上大奖年度的专辑奖的颁奖人。两个人穿礼服、穿插是甲普通时啊，拢完全无同，嘛引起注意，甲引起讨论。嘛使讲是今年金曲奖上大轰动。所以，咱嘛做伙来关心伫顶礼拜的体育新闻整理报道。Hello， 大家好，我是举重女神郭婞淳。大家好，我是柔道选手杨永伟。前礼服参加金曲奖的颁奖典礼，东京奥运亚当金牌郭幸淳甲柔道银牌杨永伟两位选手，伫咧上尾担任颁奖的来宾，主办单位不必告知。待会来领奖的，怎么样给大家一个世界级的微笑 ？1、2、3 ，Action！ 来，永伟来，1、2、3。两位选手甲去年年度专辑奖的得主阿宝三个人合体，拢拄好是原住民，会当讲是今年金曲奖上大的惊喜。其实我比赛结束。当初黄色的彩带，中信兄弟伫咧客场踢馆桃园乐天，上尾到比试赢球，夺回队史第17座季冠军。这场比赛一开始，球队的扩防机就讲出home run。哇！结果这个球是不是被扫到？看着球，塞入安娜啦！轰炸机徐基宏。大叔兄林志胜也无伫咧输人，到第3局也讲出2分炮。拦住马上看台啊！这是home run。兄弟自头领先到尾，最后王牌左投德保拉出来关门，甲魔术数字归零。队史17座季冠军是中职史上上多，也是全员主场客赢了第一遍互客队等红王彩带。Time called very late. Oh, are you serious? 这球一直飞到正边外野的红光墙外口，杨记奥多讲出这支无算效的3分炮。不过这帮大联盟里的出现红光比裁定无算的罕见现象。奥多向主审要求暂停，主审也同意啊。不过投手球已经投出，奥多也是讲，还佫讲出3分炮。不过这个时阵是暂停，所以这粒3分炮无算。要奥多佫转来拍，这边煞被三振出局。And Ohtani strikes him out on 3 pitches, 7 for Shohei tonight. 日本队的投手大谷翔平这季第18场先发，并且担任第1棒。大谷翔平主投8局，只敢被讲出6支安打61分，一个单出8遍的三振，在打击方面要提分。Oh, Ohtani got it! He got it! Number 40! 大谷翔平讲出这季第40支home run，超过1982年传奇球星杰克森的纪录，将对天使队史单季上最好的左打者。上尾天使3-1赢球，大谷翔平摕到这季第8胜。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环境，为着要降低温室气体排放，荷兰是积极咧推销电动车，嘛伫因全国各地拢设充电站。目前伫全荷兰已经有75000个充电站，这是排全欧洲的第一。充电线一头插在车，另外一头插在充电站，靠边感应刷了，车就开始充电。荷兰的西半部包括第2大城鹿特丹，全国1/3的土地拢伫咧海平面以下，受到全球气候变迁影响，若拄到大水就真危险。为着要对抗气候暖化，几多年前荷兰就积极把排碳车换做电动车，减少排碳量。20-21% was volledig elektrisch. Dus al ongeveer 1/5 van de markt is volledig elektrisch. 伫荷兰，因为大家驶车距离拢无啥远，所以民众对电动车的支持度真高。政府也积极配合增设公共充电站，电动车普及率一直提升，荷兰的废气排放污染也减少真多。Er zijn nu ongeveer 75.000 publieke laadpunten, dus er zijn straatpalen. En ik denk zo ongeveer 190.000 mensen die thuis een eigen paaltje hebben. 为了要鼓励民众使用电动车，荷兰政府自2017年开始取消油电混合车的付税优惠，只敢若纯电动车才有4%的加税率，其他车种的税率是到22%，所以真侪人更加愿意使用电动车。不过，有民众认为，这么充电站的数量也是不够。Maar wat mij betreft mag er nog wel iets meer ruimte komen voor elektrisch laden, want ik moet soms wel echt zoeken naar de laadpaal.
对减碳目标，荷兰政府是按算自2030年开始，限制新车市场只个会当卖电动车，以后电动车的数量会一直增加，所以政府继续加紧去汽车充电站。电动汽车协会估计，到2030年，全国汽车充电站会到180万个，满足民众用车的需求。公司新闻陈思东编辑。天气报道在今日各地拢是高温烧热，地价方面的南部不时有低渐准雨，若过大了后，爱说是西北雨，各地山区西北雨可能会较大阵，会上大雨。今日伫南投、云林一个花东唱国，高温有机会会升到36度以上，乡亲爱记得加啉水。再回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外岛是26度至32度。感谢乡亲收看，祝乡亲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